亲爱的主耶稣，阮感谢你阮相信你的话会当来带阮头前的道路，互阮会当明白这条道路会当愈行愈水。总是主，有时阵阮无明白，那求圣神智慧赏赐互阮，互每一个兄弟姊妹照着你无路用的仆人而且分享的时阵，主你的光照着阮，你的智慧来启示互阮，互阮会当照着你的话来明白。主啊，阮要哪来行头前的道路？要哪来拍拼面前主你所要赏赐互阮迄个每一种的祝福。主，阮感谢你，阮甲下面的时间拢交在你主你的手头，愿圣神你的帮助，互每一个人拢会当听清楚，无论是听清楚是讲的，阮拢会当领受主你的教示，互阮有美满的人生。主，阮感谢你，阮安尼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咱今仔日照着书定行段，咱要来讲21章10到14节。毋过要讲进前，咱先来看一个伊当初的背景。伊当初的背景就是讲，当时这个耶路撒冷的教会拄了大饥荒，所以保罗收集真济外邦教会这个募款，要转去到耶路撒冷。要转去的时阵你20章的时阵其实迄当阵就有人咧讲，有人甲保罗讲你要转去有危险无？保罗当然听着讲今日我的心情受迫，要去耶路撒冷，毋知影伫遐会拄着啥物。毋过独圣神你各个写拢对我来证明讲有锁链甲患难你听互我咧。毋过保罗安尼讲，保罗讲若是我无定着性命做要紧，我若无看着性命做要紧，来看做宝贝我独要进的是我的路站。要对主耶稣所领受的这份来证明上帝恩典的福音。这是记载你20章咱今日读21章，这记载你20章。所以当这个保罗讲出来时，伊人要上船嘛未上船。保罗讲出来，大家就归咧大家归咧甲众人来祈祷。众人就伫遐讲，这个所在要去遐尼危险。你要搁离开，特别是讲怎甲保罗安尼这个按几安尼甲敢若亲离别甲真济讲咱爱离别。通重要是啥？迄当阵讲起来通烦恼就是讲保罗你讲咱后边无一定无当搁较见面可能即阵转去有生命危险，会搁来无？毋知影。所以我相信咱会当共款的心情讲去到迄个当初去到即个保罗的边咱若甲伊做伙时，我相信迄个心情总是会艰苦。我相信莫讲保罗去即个生命危险，我相信咱若移民来加拿大咱的亲人，咱厝内的人若知影讲咱要来加拿大飞遮尔远要来移民你也毋是规家仔拢来总是许大人也好，总是迄个心情会离别的即个艰苦心总是会特别保罗伫遮伊去要转去耶路撒冷，伊有任务，伊即个任务就是因为耶路撒冷的舞会遮的兄弟姊妹因为饥荒所以有真济需要伊也募真济款要交托保罗带倒转去当然保罗嘛是想讲较早因对即个耶路撒冷出来来到即个世界即个所在来传福音建立真济教会嘛望讲即个舞会即个犹太人啦会当去了解外邦人的教会，原来是你主的内底，逐个拢是互相你主的内底三甲做一，所以伊嘛是有即个望讲要甲毋知甲钱摕倒转去了后，搁较想讲会当互舞会兄弟姊妹来了解讲，即摆伫外口嘛有真济咱主内兄弟姊妹，虽然毋是犹太人，但是总是有真济即个外邦人拢诚做咱主内底的兄弟姊妹。所以伊嘛是有即个望讲转去会当传递即个消息。毋过总是转去即段路，已经圣神已经甲提示讲，你转去即条路是有生命危险，有人要甲你掠。
若是安尼，你若是保罗，你敢会想要继续往前行咧？若是保罗要勇往直前，要向面前来行，伊是安怎来行咧？伊是要安怎来行咧？牧师知影恁诶后礼拜，恁会有一个教会开会，牧师也望着叫做今仔日，咱嘛来思想新诶一年，教会咱伫主诶内底，咱要哪会当勇敢来向前行咧？咱借着保罗即段，互咱诶经文，咱互相来勉励。虽然头前诶路咱毋知影，毋过咱总是知影，即条路咱著是爱行。所以伫遮保罗为虾米要勇敢向前行咧？才有一张图，大家会当看觅。这张图甲咱讲啥物？无论你有偌惨，你要出发拢爱加油，无论你偌惨，出发拢爱着加油。对教会目前诶道路，兄弟姊妹，咱相信上帝会甲咱做伙。总是头前诶路，咱无一定知，也无一定讲咱感觉即摆疫情当中，咱有真济感觉讲主啊，即摆即个教会安尼是要安怎呢？咱来想，后礼拜要开会，咱三甲做伙共心，咱讲主啊，无论过去安怎，咱要往前行，求主来赐福，互咱加油，互咱来得到上帝对顶悬来要互咱的赏赐。我相信这也是咱的愿望，也是上帝的心意。所以呢，保罗呢，为什么要勇敢向前行呢？你20章的里头，咱拄则有讲过讲保罗讲我独是要进我的路站啦。我该做的，这是我的路站，我应该去做的。咱今仔属主的内底，咱嘛是安尼来思想，这条路是咱的路站，咱安怎都爱行，搁到迄落咱无都爱行。保罗继续讲，我独专务的一项就是袂记后面的代志。咱背后的代志，咱甲放互袂记。无论过去成功也好，失败也好，总是若你主的内底，咱成做新的，咱总是有这个机会。所以保罗讲，我袂记后面的代志，毋过咧，我注意咱头前的代志。无论过去如何，你有注意你头前的代志无？我相信人若无愿望，咱要继续对头前来行咧。所以保罗要直直行，是因为伊有任务，伊知影讲这是我应该进的路站。我专心注意上帝要引带我行头前的道路。这个是美国的总统美国较早的前总统英语的意思是讲昨暝毋是咱会当搁去恢复昨已经过去了，毋过明仔载咧会输也会赢，迄就是你所面对的代志。昨已经无法度搁恢复了，但明仔载咧伫你的手头，上帝当然带咱行，但是你愿意放手牵着上帝的手来往前行嘛？所以若是赢还是输，我相信咱拢有一个义务伫当中，也有一个责任伫当中，也有一个咱应该思考的伫当中。无论过去如何，咱相信上帝要带咱行这条路，是愈行愈光明的路，愈行愈水的路。所以你腓立比书第3章13节到14节安尼讲，兄弟啊，我无着家己已经得到了。我要独专务的一项，就是袂记后面的代志，就是袂记后面的代志。要注意前面的代志，要向着所头前所来的标杆来跑走，是要得到上帝的基督耶稣对顶面招咱的赏赐。咱今仔日，咱对这个有愿望无？咱对这个目标，咱有看准无？所以伫遮，咱爱来想，我相信咱当中若有人有拍过这个骹球，你看骹球的守门的迄个人，
伊的目标就是我有迄粒球入去迄个嘛，所以迄个球若飞起来，伊的目睭看起来嘛是要飞起来要甲动的。迄个球若你拖到你高，伊会当拍咧要甲高。啊，迄个球若要对正面来，伊就收你正面；啊，要对倒面来，伊就收你倒面。为虾米？伊有一个目标，就是我要即粒球，我要即粒球来入去即个嘛。所以今仔日咱嘛会当来思想，保罗往前行，虽然伊知影头前有真济的艰难，但是因为伊有迄个目标。今仔日咱来问咱家己，咱的目标伫倒？所以保罗你讲哦，若是我独独要来做，要来进我的路站，我生命毋是经再重要，但是更较重要就是我要完成主你互我的即个积分，来证明上帝恩典的福音嘛。所以今仔日咱来思想，今年咱的灵命，咱的工课，咱的家庭，咱的教会，你有目标无？特别是后礼拜，我相信大家兄弟姊妹做阵要来思考，要来分享，要来报告教会这一年咱到底要安怎来前往咧？咱要安怎到底来做咧？我相信对咱来讲是一项真要紧的代志。所以你也会当伫即个时阵求主互兄弟姊妹大家来想，大家讲主我既然伫即个教会当中，后礼拜时阵若大家做伙要来想讲主照着你的启示今年阮大家三甲会当安怎来做，互上帝互咱的厝会当更较兴旺会当更较幸福，会当更较美满，互兄弟姊妹每一个人伫上帝厝内底都得到温暖得到真水咱要做的代志一项一项，你上帝引带你圣神的气力的加添互咱会当一步一步向着咱的目标来前进。我相信这应该是真水的一项代志。再来，咱搁来想讲，咱有目标无毋对，毋过你搁甲想看觅，你圣经的内底有讲，有先知名做阿加布来对犹太人遐落来，来甲伊讲你即摆保罗即个迄个地迄个大来甲绑即个人爱掠去绑起来，叫交喺外邦人当中咧。哇，兄弟姊妹，咱若听到这，你会想讲哇，这有挑战呢？这有挑战，咱要去无？这个挑战咱要安来面对咧？较早牧师前几年今年就无去旧年嘛无去前几年教会阮拢有去宣教，有捌去台湾，也捌去中国大陆。总是去台湾的宣教，算讲是较轻松的较是无危险的。你嘛知影即几年因为迄个阿强迄边的即个政策所以你要去有教会诚侪姊妹拢会讲牧师你要去真危险呢，敢会当莫去敢一定都爱去迄当阵其实坦白讲，咱嘛咧想讲，是也是有挑战总是上帝若感动因为即马教我就是说，我的教会内底总是有一寡人已经登记到国内迄个大陆内底，总是伫咱去甲探望也好，也是讲去到遐嘛知影伊的亲戚朋友嘛有即个时间嘛有即个机会因为已经几落年，因为几落年拢有咧做是即几年，因为你就知影阿强的政策会常常咧变所以。差不多2019年、2018年迄当阵迄个政策就愈来愈暗就开始会掠人的即个危险性。所以教会兄弟姊妹嘛难免会感觉为着这来超烦就对啦来担心就对。总是感谢主阮嘛是讲主若是对你来阮就顺服。所以我相信会当去体会着保罗即当阵有先知来甲讲你会去掠去外邦人的手要安怎咧？毋知若是你的想法
是啥物？兄弟姊妹，咱拢知影，每一项你若做生意也好，读书也好，也是做任何代志也好，咱一定要设立目标，总是毋是逐项代志拢会一帆风顺。我相信你拢知影，咱要做一项代志，拢有困难的，咱的目标拢有阻挡的，所以今仔日咱教会有可能真侪计划。但是这个计划当中，可能有真侪的这个阻挡的问题伫当中，也是讲你今年的计划，你今年的计划，可能你的工课，可能你的这个身体，是你的灵命，你可能讲我要今年，我就想要来甲圣经好，我读一遍，这当中你嘛有可能拄着时间排袂好势，还是有当时读的，拢读袂煞。读袂了，我相信较早咱嘛有即个经验。毋过咱今年确实讲，咱搁再一摆来思想，你今年的目标伫倒位啊？即个目标有困难无？我相信有困难，无可能无困难。毋过咱爱互相来勉励，咱爱来勉励啥物款？咱爱来勉励讲虽然我是土粉共款，毋过咱会使做无共款的土粉，咱是有梦想的，咱是有梦想，咱会当预感，为虾米预感？家己会变得更较水、更较高尚？为虾米？毋是因为咱，是因为咱相信咱的主，要互咱愈来愈水，要甲咱因为即个过程的当中，要互咱的生命愈来愈丰富。所以有时阵，兄弟姊妹，我相信咱伫好的环境内底，拢感觉足好的。毋过，你若想看觅，为虾米定定包括摩西也好，耶稣也好，你即个旷野当中，是毋是真困难呢？你旷野当中有当时会真孤单无？你旷野当中有当时会感觉讲，主啊，哪会你要带我去较好的所在？但是我定定去拄着遮侪困难，敢若你即个旷野即个沙漠内底。总是迄个心会感觉敢若讲，哪会遮困难呢？毋过，咱也搁再思想转来，兄弟姊妹，伫即个旷野的中间，是毋是一个真好的机会？互咱面对即个挑战的时阵，互咱更加去经验上帝伫咱身躯要完成的旨意。你若受到摩西，你40年你旷野，你预办。今仔日咱的教会无一定，咱嘛拄着真侪困难，无一定这嘛是一种预办。预办兄弟姊妹讲，伫即个旷野当中，我安怎会当更较抓着主的手？我安怎会当更较倚靠主来行头前的即条道路？我相信这种挑战一定是有的。所以咱伫迄个哥林多后书第4章第7节遐咧讲，咱有即个宝贝藏咧即个即个土甕内底，毋过咧，这是要显明，咱外口即个咱即个是无啥路用，毋过内底有上帝的气力咯。即个气力伫咱即个内底是伫咱内底毋是伫外口因为主已经互咱即个宝贝伫咱内底的气力。虽然咱是即个土甕无啥物货，毋过咱有真大的宝贝伫咱内底，所以咱会当来领取是，咱知影有困难，毋过毋是倚靠我要来倚靠，我要来领取上帝互咱的气力。我相信这还是互咱更较侪去经验咱所倚靠的这位上帝，这位神是真的毋是安尼听人咧讲，是咱家己有实实在在，甲兄弟姊妹。做阵行，做阵经验，我相信即个经验，互咱会当更较了解讲，迄个，敢若讲我较早咧做兵，较做兵的人有迄种革命情感，咱会当做阵来了是讲，是咱是做阵来行过即个旷野当中，主伫咱的面头前带咱是有即个经验的，咱是共款有即个经验会来分享的时阵，我相信
咱的心会当更较欢喜，更较得到鼓励。无一定别人毋知袂要紧，毋过总是咱是伫遮做阵来经验的。所以你一年当中，我相信你下礼拜开会，望兄弟姊妹，若有困难，若面对教会计划，有啥物困难，求主来保守咱讲主啊，毋是我靠才能，毋是我靠势力，是我要我靠上帝你的气力，来完成你互阮的挑战。所以咱定定你讲。你人袂当做诶，你若看这 impossible， 你若甲即个 I am 摕出来 ，I am 的变做啥物 ？I am 就是行嘛，对吧 ？I am who I am 嘛，对吧？我是习在、今在、永在嘛。把 I am impossible 把 I am 摕出来变做 I am possible。你上帝内底，逐项代志拢会去做，咱互相来勉励毋是我靠咱，是我靠上帝的恩典。你若详细看，你台笔的诗篇内底57篇，台笔早就知伊是上帝要高伊做王的但是这段路，伊敢知影讲伊要做王进前有遮尔艰难吗？无一定伊也知，伊嘛毋是一届两届，总是你看伊伫即个困难的当中，伊面对即个挑战的当中，伊讲上帝啊，求你怜悯我。怜悯我，因为我的心要投靠你，我要去投靠你个迄个翅膀咱种艺国迄个神就对啦即个硬币的字等者这灾害过去。伊讲这世上的人真歹我伫世上的人的当中，你恶人的当中，这人性质拢足劣的足歹。我的性命敢若你亲像你狮的喙共款，因的喙齿敢若青啊，那咸啊，因的喙齿敢若刀共款，真危险，我真艰难我安尼要安怎咧？伊讲上帝啊，我的心要坚定，我的心要坚定，我要来唱诗我要来唱歌，我要来学咯，兄弟姊妹，咱若想着讲保罗啊，迄当阵叫人关。你家的内底，伊嘛是如此的唱歌，所以伊就经验天使对家甲领出来，不但领出来，嘛互当时的遐个看顾伊个家的局长，尾啊规个伙仔嘛拢信主呢。所以咱即马无论讲咱的环境如何，咱爱有望嘛。咱虽然毋知影即个环境的困难在倒位，亲像台北共款，伊知影伊要做王呢。毋过，伊环境会遮困难，今仔日咱嘛有可能。咱知影咱终尾是要去上帝遐呢，咱是要去天顶遐呢。但即条路的困难也是啥物，咱可能无一定拢完全了解。毋过，咱会当知影一定有挑战，一定有挑战，因为这是一种的磨练的过程这是一种磨练。当然，这当中也有撒旦要甲咱拆食萝卜这拢是咱的操练。兄弟姊妹，你若会记的主耶稣捌甲咱讲一项代志，就是讲我竞选你了，我要找见你你要找见你去倒？伊讲咱是敢若羊咧，要甲你找见去迄个人群的内底，哇，那会叫羊去迄笼内底，迄个稳死无活咧。奇怪主耶稣你来做安尼，迄是毋是真困难、真有挑战？但是你莫袂记伫即个当中，咱是羊，啥人是咱的牧者咧？是咱的主，所以毋是我靠咱家己，咱来我靠上帝。讲主啊，这就若是你互我的使命若是你互我的挑战，我毋是要靠我家己来得胜，我要靠主的气力，我来拍拼我来努力我来胜过这个挑战。我相信咱也会当安尼做，相信所得的这个果子是真甜真水咱会当伫当中来。享受着讲，虽然我捌行过遮尔艰苦过，毋过我总是行到我路应该的路站，我行过，而且我享受着主伫我即个当中甲我扶持、甲我帮助即个经验即个过程虽然危险，毋过总是即个挑战，互咱会当变做咱更较理解咱的主是安怎来带过咱行过即段所谓的
底句也好，还是所谓即个简句也好，因为总是伫遮，咱更较经验上帝的同在。我相信，虽然有真艰苦，有真无利便，毋过若看到咱要得的，来经验上帝的实在，我相信无比这更较水的。所以求主来帮助咱，咱要向前行，咱有目标，刷落咱知影一定有挑战，毋好因为即个挑战来互拍惊，互咱的胆落来失去。咱原来也勇敢向前行。你对遮即摆看到这，就是讲你有下决心无？为虾米？你若有决心，你的人生就无共。咱对遮讲，咱有目标，咱也知影有挑战，但是你要了解，真侪人毋敢向前行，毋是伊无目标，嘛毋是伊无方法，嘛毋是伊惊挑战，是伊无下决心。伊无下决心，你若了解嘛，捌听人讲，咱所以无要改变，因为咱下了决心是咱无要改变，毋是咱袂当改变，是咱下了决心袂改变。所以减肥嘛共款，有人讲我要减肥，其实伊的心肝内底有下决心，讲我嘛要减肥无。若真正下着决心要减肥，你总是会当去得到无共款的即个结果。所以咱拄则咧分享讲，咱要有目标，咱第二项，咱知影有挑战，咱毋惊，毋过最重要是你有决心无？你拢知，但是你有决心无？为什么咧讲？咱今仔继续来看这，咱看到今仔日，当保罗要继续去的时候，伊听迄个话，大家就会当劝讲保罗你毋好去啦，迄真危险。我相信这个人咧苦劝拢是好心，拢是听保罗。拢是听，无一定咱伫遐，咱嘛会来考讲保罗去是真危险，毋好来去。但是保罗讲安怎？伊讲你什么代志来提考咧？这特别咱的台语伫遮讲这叫做作做我的心，伊的国语内底、华语内底讲你来互我的心来心碎咧。意思讲迄个心做毋甘的，我知影逐个做毋甘的。嘛知影讲逐个听我，毋过我若是为着主的名，若受绑，就死哩耶路撒冷，就煞咯。看你姊妹，这就是保罗的决心。圣经内底你若会记得路得记，路得记本来嘛是讲迄个拿俄米伊的迄个拿俄米算讲伊的什么人？伊先生的妈妈伊先生的妈妈。叫讲你转去来，囡仔就我的囡仔就死你即马嘛无先生你甲我做伙就无远嘛，无你转去你的家乡。但是路得讲无你去到倒，我要倒到倒。你的国就是我的国，伊讲的是上帝国，若是你的国，上帝国就是我的国。你若去到倒，我要去到倒。所以路得有下即个决心。所以你若有读圣经的路得记，因为伊下了即个决心，但是伊即个决心敢无困难？有困难啊！伊转去遐，你若看路得记，伊嘛知影有真大的拍拼努力，嘛有真济的危险伫迄个当中，但是已经下了决心。结果咱看伊的长尾是变做大笔的祖先，嘛是咱耶稣主耶稣的祖先。所以你爱想，即个决心有重要啊，真重要。咱知影。咱有目标，咱嘛知影，咱头前有困难爱拍拼，毋过总是你即个内底，我若无下即个决心，像保罗讲的，我若为主的名，我愿意放下家己，我就是愿意如此来行。所以咱会当发觉讲，咱要做一项代志，咱若要向前行，你有决心无？即个决心真重要。所以有人咧讲。若爱下定决心，无论过去的失败，拄好是未来咱行动的照镜。咱若是会当无对着面头前的即个一时的即个阻碍，来即个来即个闪避也好，来逃避也好，伊拄好是来推动咱成功的困难。
所以咱下决心讲，今年开始，咱教会咱要安怎做？咱大家就共心，讲这就是大家决定，大家要安尼来做，大家就合作决心来做。有一句话，有人咧讲伟人之所以伟大，是因为伊甲别人咧处即个逆境的时阵，你困难的时阵，别人失去信心。毋过伊确实下了决心，讲我要来实现家己的目标。所以今仔日牧师伫遮要来甲大家分享，最后就是讲，第一项咱来思想，教会的今年的目标伫倒？面对挑战，咱愿意接受挑战吗？刷落咱是毋是已经有即个决心，讲我要安尼做？希伯来书第10章35节讲，咱若毋当放弃咱好胆的心，因为这是有大大的报赏。咱毋好来放弃上帝互咱这个刚强、仁爱、谨守的心，不是胆怯的心。祝福咱的心，毋是惊吓的心，是勇敢的心，是忍耐的心。但是咱嘛是谨慎，咱毋是乌白来。所以求主来祝福，祝福大家在新的一年，你教会大家预办要来做阵开会，要来分享，无论过去一年安怎，新的一年。大家做阵就三角共心，伫主的内底讲主啊，今仔日你来感动每一个人，互阮有教会的目标，阮愿意接受这个挑战，阮愿意甲大家做阵下这个决心，要勇敢来向前行。我相信，像经文甲咱讲的，咱若无放弃咱好胆的心，为主来拍拼，这是有大大的报赏。祝福兄弟姊妹。伫新的这个教会当中的方向，祝大家幸福美满。这是牧师今仔日为大家来分享，鼓励大家讲，咱要勇敢来向前行。阿免吗？我相信你拢会甲我讲阿免。咱这时阵，咱做阵压头来祈祷。亲爱的主耶稣，阮感谢你。我相信有真侪人，拢来甲囡仔讲。咱来起跑，毋好伤慢。总是有当时咱拢袂记咱的目标伫倒。主今仔日求主你互咱的教会有你的方向，有你的目标。主阮也知影，这个方向也是目标，总是有真侪的阻挡甲困难伫阮的面头前。但是主，阮相信毋是要挖苦阮家己，主阮。若是要因为伫这个目标的当中所拄到的困难当中，阮要搁较侪甲正兄弟姊妹同心来经验你。主，阮这时阵求主，你互阮有信心。主啊，你讲愿毋望互阮的主因为信靠你，阮会当得到喜乐平安来充满。照着圣神的馈力，阮有大大的愿望。求主特别来祝福兄弟姊妹今仔所听的保罗伊为什么勇敢向前行？新的一年，兄弟姊妹为着教会头前的道路，求主你来启示互阮了解阮要向前行的目标是啥物，互阮会当来领受这个挑战，搁下定决心讲主啊，你所互阮的，阮要勇敢向前行来完成阮该跑的道路，该行的路站，是为着主。你的名，搁较为着主，你对顶悬来招呼互阮，呼召互阮，要赏赐互阮的赏赐。主啊，阮甲兄弟姊妹拢交在你的手头，愿主赐福，愿主鼓励，愿主坚定。阮安尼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